顶着海风，众人齐心合力，把看到的垃圾一一捡到大袋子里。美丽海岸线受到污染，遍布垃圾，有些卡在土里多年，大家费了好一番功夫，才顺利完成任务。汉堡湿地这场净滩活动有上千人参与，其中不乏家长带孩子前来，也有学校师生一同来学习环保。我们在学校就有在推环保教育，然后尤其是跟着实际成长班，我觉得学生会学到更多，所以我都每一年都有把握这样的因缘，然后就带着师生跟家长一起有实际的加入，让我们学到更多。我们共同参与千人的净滩活动，非常的有意义，能够教导大家怎么样减碳爱地球，维护海洋生态环境。短短两个小时，包括可回收不可回收的垃圾总计清出了3600多公斤。大手牵小手，齐心护海洋，赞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徐凤琴、梁绵彬、陈文明、彰化报道。